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琪琪。今天我要来教大家内关穴。内关穴能够去刺激我们的副交感神经，让我们的心跳能够比较稳定。所以当碰到紧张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去按内关穴。疼痛的时候去揉捏它，也可以安神止痛。那内关穴与心脏有很关系的一个密切的关系，所以它能够防治一些心血管的一些疾病。同时，它是联络三焦经的穴位，并与奇经八脉分布在我们的胸腹的那个阴维脉，能够去做一个交汇。因此它可以舒缓咳嗽、气喘、呕吐还有胃痛等症状，所以它的口诀为心胸内关膜，心胸内关膜。那它要如何取穴呢？好，内关穴的位置就是我们的手握拳，握紧之后呢，这里我们这样子平着握。你这边这两条筋，它这边有一个凹陷的处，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内关穴。然后它在我们这个手横纹的部分，三指这个位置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内关穴。好，平常可以就是这样子，就是画圈圈，按揉我们的内关穴的一个位置。